안녕하세요. 오늘 테슬라 드디어 고치러 왔는데 지금 보험에서 가격이 비싸다고 안 고쳐주려 하고 있거든요. 그래서 지금 이야기하고 있습니다, 보험사랑. 제가 이 먼 곳까지 오면서 정말 고생 많이 하고 있습니다, 여러분들. 知道吧什么问题？哦，知道吧？我跟他说明了。现在是哪个不行？就说他撞我的时候，这里雷达这个一个修如果一个修可以停车的时候，滴滴滴滴的话没问题一个。就是它现在不响了是吧？对，他撞我的时候不响，这个雷达。两个雷达都不响啊。我不清楚雷达，我觉得雷达一个坏的话，全部有链接嘛，一起查一下。就是你停车的时候已经没有听到滴滴的声音。哦，对，往前开一点了，这个它要出来。哦，这样。对你往前面开。你可以开啊。卡片。哦，mirror 现在可以啊，这个不用换了。我的那个 side mirror 有那个盖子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对，本来是这样子的话，停车位有出来这里，现在没出来。以前也没撞的时候有出来，滴叮滴叮声音嘛。就现在停车也没有听到滴滴滴的声音了，是吧？哦，对。자 여러분들 보세요. 차 부서진 거. 那这样子的话，可能我觉得修最便宜的是6000左右的，对不对？就你就是说你要把全部雷达都换了吗？可能要全部雷达换。这个要。如果一个可以换的话，没问题。没问题的话，我无所谓。解决这个问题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哦，雷达，还有他撞的这个地方盖着嘛，这前面，这个全部换。你去别的地方修过了？对，它现在是修了。他上次撞的时候这样撞嘛，这里要换这个。它也没给你。这样不是很干净，就是这样子换就可以啊，懂吗？这个下面的，或者下面的好看一点就可以。这样子的话多少钱？像这样子修啊？啊？像这样子固定差不多。哦，对，没办法嘛。然后右边这个也是修吧，这个不用修，这个有可以啊，现在。这样子的话，总共出多少钱？你要不要喷漆嘛？要不要重新喷漆？要喷漆。要喷漆啊？你是修这边还是这边啊？这边修，这边也修。这个是出来，你们用那个。小龙，这边报个价给他。这个太严重了。这出来就可以啊，你们拿出来。你要做得很平吗？没有这么平可以啊。因为这个太严重了，师傅拉可能。我这不要这么好看。不要那么好看。哦，对，那样子拿出来就可以了。如果要好看，然后这个只能换了这一块。对，但是要没办法嘛，这样子，我不想大概的拉平出来行。我觉得大概400左右吧。我已经问过了。喷漆要喷是吧？不用喷也可以啊。不用喷的话400的，我们这边可能做不了那么低。喷的话呢？我们这里这样子把这个再敲一下。你这样子修的话，总共多少钱？要谈保险吗？谈保险。跟谈保险。谈保险，这个修就贵了。这些如果是按保险的修，就贵了。那我自己修呢？如果你是自己修的话，看你这要怎么样个修法。如果你说跟修出来跟那些新车那种一样的话，那样子贵一点。如果你说大概的像这边敲的，像这样子敲的大概的意思的话，可能就几百块钱。这个呢？对，如果像那边这样子，像这边这样子修的话，可能就几百块钱给你敲回去。那怎么谈？我跟保险公司啊？你现在不是撞了这边吗？哦，对。
对，然后你雷达这些的话现在是保险出的嘛？哦，对，我们跟保险对接就可以了。哦，对，对。那你现在是很急用车吗？还是说要把车放在这里修？我今天要用，今天要用。嗯那你什么时候有空放过来？今天晚上我给你吧。一天时间吗？今天晚上，就一个晚上。今天晚上给你，你们开始明天修吧。对，因为你这个东西它可能换也不一定搞定，对对它要有前车编程。哦哦哦，对，因为它的一个连接所有，一个稍微坏了，它可能就全部都导致了。那怎么处理呢？就晚上你就把车放过来嘛，我们先检查一下。那现检查吧，现在有空，我有空，这样是到6点之前有空。现在师傅的吗？现在帮忙查一下。你这些拆下来就装不回去了。是啊。你拆下来这边装不？就是说就是主要是你拆下来，现在这样子就装不回去了。那我晚上再过来。对，你最好是把车放过来弄的时候。这个你帮我打开的时候有这样子，你看，有声音吗？这里拉一下，这样哦，拉一下这个。可以。等一下有人坐，所以声音不好。哦，现在一点点拉一下。那个有没有那个？哦，太吓我。等一下有朋友坐的话危险吗？拉一下这样。因为卡住了。卡住了。哦，对。太小了，换个大的。要跑过来。叫个师傅吧。保险公司已经确认的赔我2000块。2000块的话，雷达修不了，但是其他的可以修吧？他已经赔到你那里了是吗？不清楚。这种说重新定再定。雷达。我知道，就是说，打开一下。解下锁。啊？锁住了。锁住了？对，车锁了。解下锁。怎么可能？哦。这怎么装呢？啊，一点点，我这里装。别人。今天放的话，明天修完还是怎么样？现在可以，没有声音 ，OK， 可以。那我今天晚上车拿过来，保险公司怎么谈？你们？到时候我们跟他对接就可以了。具体的话，我们还要跟他沟通一下。怎么沟通？